大家好，我是瑞妈，欢迎来到瑞妈电车生活频道。你这个太扯了啦！你这样是怎样？这样是怎样？有追踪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应该知道，上一次瑞妈不小心撞车了。那瑞妈有收到观众们满满的关心，瑞妈真的很感动，谢谢各位观众朋友，我错了，我下次一定会非常的小心再小心。你这太扯了吧？这样子，我真的是太害怕了。太害怕，有那么害怕吗？挺害怕的。哦，你害怕的点是当下的情绪，还有后面的心理障碍。心理障碍，心理阴影大概黑了这么大一片。他现在都不敢开我的车。对，我现在都开小车，我都不开大车。这样开也不开，都不知道在搞什么鬼，有那么扯吗？有心理阴影面积蛮大的。虽然有阴影面积，但是我们今天还是要来跟各位报告，我们这一段时间女神她的维修状况如何，所以请瑞爸来跟大家报告吧。出车祸报保险公司嘛，然后进行出保。那对方的车子当然就是一样用保险公司去做理赔。那我们的部分呢，我们就直接先开回去原厂，告知原厂说我们出了车祸，然后他们会协助我们办理出保的程序，再约个时间将车子开进去保养厂。大家都知道我们的车子有贴膜，那我们贴膜也贴了1年多，所以我们要确认撕下来的膜到底行不行。报告各位，很开心，撕下来完全没有残胶。以下就是瑞妈秀给大家看的影片。师傅他当场在撕的时候，我们还用手去触摸它那个感觉，上面是完全没有残胶的。而且师傅是直接徒手撕，他也不需要用其他任何的工具，直接就毫不留情的整面撕掉了。好啊，要不了吧？把钱撕掉的感觉，真的，把钱撕掉的感觉。重点就是说它没有所谓的龟裂，然后它也没有所谓的残胶。我想这可能是实验的贴纸片的地方。撕了之后就进去维修了。那经过1个礼拜多的维修，车子出来了。这时候瑞妈看到车子的感受是有点感动，因为它恢复原状了。可是它白一块，它白一块的时候，瑞爸都说好丢脸哦，不敢开出门上路。就前面都绿色的嘛，那边就白一块，然后后面的那个保险杆是白一块，真的是怎么开呀？所以我们又去把它恢复原状了。重点是观众朋友想要知道到底维修费是多少，你要不要赶快跟大家报告一下？好，来我们来说一下吧。那我们要讲之前，我们先讲一下，我们这次出保那个贴膜的部分是不算在出保里面的，所以我们的贴膜费要另外再计算。好，那个就这样。来，我们来说一下，第一个就是费用的部分，在工时拆装，拆了什么呢？拆了电池的负极电缆及左后侧喷漆的拆装与工作，左后侧后保险杆的饰板拆装，后轮拱盖就是在轮拱里面那个盖子的拆装，还有保险杆脚部空间事件，这到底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然后还有后保险缸饰板，再来超音波雷达感应器，还有车子进行测试后叶子板维修，总共有好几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项。拆装安装就拆卸这么多？对，重点拆一个后保险杆竟然要13个小时，1天24小时，他要说要拆了13个小时。还有后叶子板维修要花17个小时，我以前出去外面做，半天就做完了。他说要做17个小时，后叶子板的维修做了17个小时，这样子的花费才工钱而已，花了11930元。工钱的部分哦，那材料呢？来讲一下材料，水性的那个喷漆就是喷
喷漆的那个漆料而已哦。DM 平方，1平方是60块，我们总共喷了153平方，所以才漆料钱而已，我们又花了9180元。再来，喷漆的部分，单纯喷漆的部分，它花了67个小时，1个小时200元，所以你又花了14638元。所以单纯这3个东西啊，喷漆、漆料还有安装拆卸，对，总共花了多少钱？总共花了大概4万元，还没有结束。你记得我们 K 到的时候是去 K 到那个黑色的那个外盖吗？对啊，黑色那个外盖啊，一片啊，那个小片的一片黑色的这样子，因为我记得它这样子是左侧一片，右侧一片，但我是不知道它怎么换的，但是它才写那个数量1而已，单纯这样子一片啊，12359元。我看它还有更换了一个 PDC 感应器，8188元。车子修理完之后要执行那个车辆诊断测试模组，那个又花了2400元，所以你的总 total 的金额是公布答案61634元。还好有保险。但是我们自己也是有出包膜，好，我们又回到小钟哥那边去做包膜，总共那边又包下面的犀牛皮，再加上后叶子盘贴绿色跟下面后保杆贴绿色，我们总共花了1万多块钱。但是经过这一次的经验，再加上看这个单子，我还是觉得好像回原厂会安心度高一点呐。因为你如果光看表面的时候，当下看会觉得只是叶子板有小磨伤，以常人的判断，像我们这种不懂车子的人来判断，会觉得就是只要那边烤漆补一补就好了。可是看了他的维修工单之后，会发现原来他拆装了很多，甚至检测了很多。那如果说没事，当然没事很好，但是如果有事的时候，会觉得，比如说我开着开着发现，我这边的雷达感应好像不是那么的灵敏哦，是不是上一次撞车的时候有去弄到？这样讲是有道理的，就是说在检测的部分可能会回原厂会去处理的话会比较好，但是就是除非你刚好有到弄到雷达那边嘛，要不然的话，如果只是一般比如说那里受伤小轻伤啊，那可能就外面处理就好，以你的伤势的大跟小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我们这次的心得分享。那记得小伤进诊所，大伤进医院。那该住院就要住院，像这次我们就还是要住院，因为这个花费比较高啦，而且有些东西是外厂是叫不到的，所以我们还是会原厂去做处理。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分享，如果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喜欢瑞妈电车生活频道的朋友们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